正所谓高手在民间，现实生活中一些牛人的小发明可以说是既实用又便宜，让人们不得不佩服他们的聪明才智。而为了去除田间的杂草，不让它跟农作物争夺养料，来自法国的一位19岁女大学生就利用所学的知识发明了一款滚筒除草机，不用电不用油，能够快速轻松地将杂草连根切除。在外观可以看到，整个结构的装置并不复杂，主要是由一定倾斜角度的钢片构成的滚筒和金属柄组成。最大的特点是滚筒下方有着一个打磨过的锋利钢片，在使用时深埋地下足以将杂草连根铲除，而手柄的长度也只能根据操作者的需求进行调节。整个除草过程只需要推着除草机在田间行走就可以了，随着刀头的不断滚动，去除杂草的同时，由钢片制成的滚筒还能够掀起的土块打碎，做到松土除草两不误，整个过程中行云流水般不受丝毫阻碍。据发明者表示，使用该工具一天能除草6亩多地，相对于传统的除草方式来说，效率提升了不知多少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为了适应不同间隔的农作物，他还制作了大小不同的款式，而且只要把水就能为自己造一个。不得不说，称它为一款除草神器一点儿不为过。对此，大家觉得这款发明到底怎么样呢？